国际新闻来关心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伊伫国会发表演说，讲政府需要更较侪时间把人质救回来，这是引起人质家属的批评。另外，以色列冒起空袭叙利亚的首都，甲伊朗革命卫队驻守伫当地的高级将领绑死。即摆伊朗讲因一定会报复，一声中东的局势变甲愈来愈紧张，可能无法度收煞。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伫当地时间25伫国会发表演说，表示讲要甲人质救回来需要搁较侪时间，但是话拄讲出嘴，就互伫边仔听的人质的家属拢开始骂。这伫暗的家属内面，有的人搁摕标语一直问纳坦雅胡讲，那人质是你的老爸、查某囝还是兄弟咧？ אני רוצה להגיד לכם, חברי הכנסת ומשפחות יקרות, לא היינו מצליחים לשחרר עד כה למעלה מ100 מן החטופים בלי הלחץ הצבאי. 以色列认为讲，目前有129个人质封关伫加沙走廊。纳坦雅胡进前去加沙走廊巡视的时阵，佮强调讲，以色列会进一步加强伫当地的攻势。伊佮讲，这是一场正长的战争，即马离终点是还无遐尼近。以色列伫平安暝嘛无停止对加沙的空袭。加沙的卫生官员讲，佮造成150个人死亡。另外一方面，伊朗的军方讲，伊朗的革命卫队高级将领莫萨维伫叙利亚大马士革的郊区，互以色列空袭行动发射飞弹崩死。伊朗讲，莫萨维是负责海外行动的圣城部队内面上有经验的顾问之一，称讲以色列会对这付出代价。 حادثه‌ای که امروز رخ داد در پی یک اقدام تروریستی ناجوانمردانه رژیم صهیونیستی 以色列军队的发言人哈加里是咧25暗时表示讲，伊未发表评论，但是以色列军方当然有责任来保护以色列的安全利益。记者综合报道。